没有无线麦克风，声音是这样的；用了无线麦克风，声音是这样的；未开启降噪的声音是这样的；开启降噪之后，声音是这样的。这就是神牛的无线麦克风 C01， 充电收纳仓一键弹射打开，很高级。单发射器续航9小时，综合续航54小时，即使在户外拍摄也不用担心电量不够。而且它的传输距离可以达到200米以上，轻约7克超轻重量，搭配磁吸扣贴在衣服上，还能随意调整收音角度，按一下就能开启降噪，按2下还能开启或者停止录像。不光是好用，更关键的是它的收音质量确实很清晰，48Kz 24比特采样质量，能够承受115dB 的声压级，你就是冲着它大喊也不会爆音。你现在听到本条视频的全部声音就是用它录制的，花小钱办大事，自媒体新手不要错过这款神牛的 C01 无线麦克风。